今天我们要说的一个品种，国内股市国内的指数科创50指数。那首先我们要先判断一下前期从它上市之日起，也就是1722的这波下跌结构，跌到了638附近。整体来看，它呈现的是一个5波的一个形态，但是有一个问题，在这一波下跌走势结束之后啊，行情从相对的低位，也就是24年的2月份635开始，再次出现了一个上涨当中的一个5波形态。因为我们知道不可能2波5波形态是接连出现的，那说明一个问题，这2波走势当中肯定是有一波是一个调整浪，另外一种形态，另外一波走势它是一个推动浪。那基于我们对于中国股市处于牛市初期的这种预期或者是这种看好判断，那么目前对于前期的这波下跌走势，我们可能会更考虑它是走出了一个所谓的3冲3浪的一个结构，也就是 WXY、XZ 的这样一个形态。那如果以这样的结构划分，那么就支撑了后期从相对的低位635开始，我们认为它是推动浪的走势结构。当然这波推动浪走势结构完成之后啊，它可能是更大周期的一浪，后期可能还会面临一个所谓的一个大2浪调整以及最后还会出现真正的所谓的铸成3浪的上涨，当然这是后话。那当前我们其实来看，我们就是处于这一波牛市初期所谓的5浪上涨当中的第5浪。接下来我们就要剖析一下目前运行到这一波5浪上涨第5浪的哪一个阶段。那么我们将时间调整到这个周线图来看一下。从周线图的整体走势结构来看，当前整体运行来说日线级别此处是完成了上行的第一波走势，向下的调整，第2波上涨走势，向下的第2次调整。那么后期理应还存在上方一波新的一个高点的一个出现，才能完成这一波整体推动浪的一个结构。那接下来其实就简单了，我们只需要用黄金分割划分出当前这波走势的结构。那么可以看到，当前整体的回撤呈现了一个3波的形态，回落的幅度是抵达了黄金分割51%线，此处是存在一定支撑的，点位在1399，下方的多空分水岭是位于618线，点位是位于1355，这是多空节点。也就是说，近期只要处在1355之上都支撑这波行情出现，继续看新高的出现，也就说明科创50指数这波整体的牛市上涨依然没有结束，还存在最后一个新高的刷新。这是目前我们对于整体结构的第一种判断。接下来我们再说一下第2种判断。第2种判断里面，那就说明一点，这波整体牛市的上涨幅度意义深远，它有可能在第一波整体大结构走势当中，从目前的5波推动形态演变成9波上涨结构。那如果是以这种预期去发展的话，那么我们就需要拉取这一波整体走势的高低点，得出一个黄金分割。后期整体回撤的幅度空间大致是会位于1280附近，多空节点是位于50%的位置，1234。如果连这个1234都跌破了，那么只能说明前期上涨的第一波5浪形态已经全部结束了。那后期虽然可能其他指数还都没有见顶，但是科创50已经先于其他指数提前见顶了。那后期整体的回撤的空间会非常大会非常大。那也至少是会看到1110到1000这个区域才有可能启动第2波走势，至少说明在一个阶段里面可以说明出现了局部熊市的特征。那少一个阶段之内，对于股市来说的话，我们可以选择暂时离场观望。通过以上2种结构的划分，那么我们就知道了，我们首先关注的是1399和1355这个区域，其次我们要关注的是1280到1234这个区域。以上2个区域都支撑科创50指数后期向上继续刷新历史新高。当然，如果按照第一种预期去发展1399到1355的话，那后期整体向上的空间幅度它是有限的，因为即将会面临前面历史的高点和次高点1640或者是1727。
进入到这个区域，那它就会遭遇到非常强的压制，然后再出现回撤调整洗盘的这样一个动作。所以当前从这个周线图来看，我们是处于这一波整体上涨，如果按照常规五浪推动形态来说的话，那么我们是处于第五浪的后半程，或者说是周线级别第五浪的一个末端走势。那最近我们就要关注短期的走势，在这个日线级别出现三波调整之后，是否能在11399附近出现底分型十字星，从而支撑最后一个新高的出现。当然这种走势也是目前我们比较乐观的一种预期，因为不管是从上证指数呀、深圳成指也好，还是沪深300其他这3只比较重要的指数来看的话，整体上行的高点应该还会去不断的刷新，所以得出那么科创50应该这波牛市也没有结束，它只是处于次级别结构的一个调整洗盘而已。所以对于近期科创50来说的话，大家依然可以去精选个股、精选板块，不要去追高因为刚才说了，已经处于这波周线级别第五浪上涨当中的最后一个子浪。你如果是3个月以前，那么没有问题整体的这第五浪的幅度还没有完全展开，它是安全的。那现在已经出现了3波走势那这个位置是否会存在最后一次子浪五的刷新高点的动作？有可能，但是也有失败的可能。好，以上就是今天我们关于咱们上一次 B 站直播当中粉丝提供的这支票科创50的我们所做的一个案例分析。通过一系列的结构划分，那么我们也知道了现在目前所处何处，风险的大与小，以及当前我们需要关注什么样的一个黄金分割的下方的目标价格支撑位。因为这些支撑位破与不破都会导致后期结构会发生大或小的一些变化。好，本期视频到结束，我们下一期再见。